为什么没有成就感？1980年冬，我上大二，放假的时候，我和朋友在华盛顿参观。那时，我第一次参观了美国国家美术馆，过道里临时挂着托马斯·科尔正在进行修复的作品。他那四幅描绘了人生旅途的巨作映入我的眼帘，像很多人一样。首先吸引我驻足观看的是画的尺寸，接下来是他们那令人直观的故事性。除此之外，那天我唯一记住的另外一件作品，是一幅伦勃朗的风景画。我在科尔的画面前停留了很久，当时就想，他画中的故事将会是我的故事吗？就像科尔描述的一样，我的童年天真浪漫。童年时期也确实豪情万丈，在快20岁的时候，我的思想已经基本成熟，想扬名立方。不过那时候我还没有明确的志向，因为我缺乏天赋而放弃了成为音乐家的想法。在参观展览不久前，加入了大学的校报社。我喜欢阅读和写作，觉得也许这是我未来的方向，但当作家很难。我猜想，我更可能成为一名律师，就像我父亲那样。我觉得自己正在争取向上一些东西，当然我还不知道那是什么。年轻人总是充满了雄心壮志，我也一样。至于老年时的平和，似乎很有道理，但离我太远，还无法引起我的兴趣。中年看起来也很远，但从某些方面看又显得非常近。即使还不到20岁，我也已经能够意识到中年会比较艰难。我父亲经常加班加点，承受着巨大的压力。我母亲患抑郁症，在我12岁时，他们的婚姻破裂了。父亲独自抚养了3个孩子。我15岁时，某一天听说父亲失去了他最重要的客户，结果失去了一半的法律义务。当时他45岁，我就是在那个时候走出了科尔所描述的备受呵护的童年。几年后，当我看到中年那幅画时，我想象父亲乘着那艘小船，被困在激流和礁石中，他要努力守护支离破碎的家庭，重新失败的业务，一切只能靠他自己，没有舵柄，也没有守护天使。我认为中年所表现的并不是我将会走的道路。我的人生中当然会有危机和困难，会遭遇失望和失败，或许还有令人望而却步的挑战，就像我父亲遇到的那样。但是20岁的我认为当时的情况已经是最糟糕的了。那时我没有目标，没有钱，没有爱情，没有显而易见的天赋。只有学习和暑假工作，差不多就是在参观美国国家美术馆的那天，我发誓要记住自己一开始的惨样，感恩未来获得的任何福气。我确定自己到中年时一定会有所成就，我将会心怀感恩。快要40岁时，我取得的成就超出了我的期望，我做了17年记者，很成功。我和爱人相处了3年，很幸福。然而，在2月一个寒冷的日子，我在华盛顿写下了一篇充满困惑的日记。今天早上，我在计算自己遇到了多少幸运的事，近来一直缠着我不安，令我很困惑。我对自己的生活很失望，对自己也很失望。我生活得太安逸了，我不是莫扎特，没有听众。我整天忙着为国家杂志等刊物写文章，根据心情的不同，我有时在文章中大声疾呼，有时娓娓道来。今天早上，我躺在床上做了一些梳理。20岁时，我梦想成为一名作家或者学者，但认为自己最终会成为一名律师。我想，如果能在重要杂志上发表一篇作品，就已经很幸运了。如今，我在很多重要杂志上发表过文章，也经常给他们写文章，还上过一些杂志的封面。
很多跟我同时代的最好的非虚构类作家都是我的朋友和熟人，我的作品甚至被收入了著名的诺顿读本。20岁时，我痛恨自己的身体。有个姑娘曾经说我看起来像从奥斯维辛集中营逃出来的。当时我的体重大约50千克，如今我的体重是62千克，增加的都是肌肉。20岁时，我没有太多的钱。如今我有60万美元，包括一套公寓。几年后，我很可能身家百万。20岁时，我认为自己不可能谈恋爱，不可能有亲密关系，没有人愿意和我接吻。如今，我和我的爱人已经一起3年多了，我们的生活很幸福。我会严厉地批评自己不够努力，没有获得本应该得到的地位。不过，我对自己为什么没有在情感上承认显而易见的事情而感到奇怪。20年里取得的成就，任何一件都不寻常，都值得骄傲。而且我依然年轻。我虽然厌倦了这些积极的变化，这简直不可理喻。我为什么没有成就感？我感到困惑不解。就在1个月，我作为演讲嘉宾回到我的母校，实现了20多岁时的另一个抱负。此行非常棒。我在日记中写道，我受到了 VIP 般的待遇，他们甚至带着一些敬畏。人们想知道我是如何取得今天的成就的。我觉得自己依然是那个满怀雄心壮志的青年人。突然发现自己已经越过了高山，来到了山的另一边。在母校的日子还历历在目。我记得自己曾梦想在重要出版物上发表一篇文章。事实上，我一直渴望实现的就是当下的成就。我为什么没有成就感？因为我正进入人生幸福曲线的低谷。